今天是我们全家阳了的第9天，然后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3个孩子其实症状最轻了，老大发了2天烧，第3天就好了，老二呢发了1天烧，第2天就好了，老三呢干脆没发烧，一点症状都没有，能吃能喝呢。相比我和我媳妇儿3个孩子症状比较轻，我和我媳妇儿觉得真的是特别幸运了。然后我和优妈呢发了2天烧，3天开始就不发烧了，但是呢就比较难受，包括现在就还是咳嗽的厉害。前几天一直没有抗原，我们也没有测。昨天爷爷送来了一些抗原，一会儿我们全家都测一个抗原，看看现在到底有没有阳康啊，有没有好。这一次老大表现的特别好，真的，前几天净照顾我和妈妈了。马上就好了啊！现在我们5个都测完了，我的、小瑞的还没出，优妈的、老大、老二、老三的，一共5个。现在都是一条杠了，说明我们已经阳康了。但是呢，我和我媳妇儿还有老大，我们现在还咳嗽，就感觉身体还感觉有点没有劲儿那种感觉。我估计啊还要恢复10天半个月的，那就只能这样了。祝大家都早点阳康，好好在家养着。